以前很傻，别人说什么都信，做什么都优先考虑别人的感受。吃过亏，上过当后，终于明白了，有些人的心，你怎么都捂不热。以前很傻，以为付出什么就能得到什么，以为真心能换来真心。流过泪，伤过心后，终于懂得了，不是你付出就都会有回报。谢谢你的不珍惜，让我学会了放弃。如果有一天我离开了你，希望你明白，不是我变心了，而是我贪心了。我掏心掏肺对你好，你视而不见，我全心全意为你付出，你满不在乎。既然你不在意，我也就转身了。谢谢你的不珍惜，让我懂得保护自己。如果我变了，请你别怪我。曾经因为太心软，总是被你利用，最后落个吃力不讨好的结局。曾经因为太善良，总是被你算计，最后换来累累伤痕。既然你无心，我又何必勉强。谢谢你的不珍惜，让我可以重新开始。如果有一天我删了你，请别见怪，我能习惯有你在的日子，也能适应生活不再有你。离开你，我可以重新开启自己的新生活。没有你，我也许会过得更好。心伤一回就够了，泪流一次就行了。不懂珍惜你的人，别纠缠，只有在乎才能长久。亲情如此，友情如此，爱情如此，一切皆如此。懂得珍惜才配拥有。记住了，你很珍贵，值得拥有更好的。你是唯一，务必善待好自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